能出任真正的董事长一职，好麻烦呀、啊！我怎么都听不懂呢？我帮你啊！你行吗？当然了，我学过的。你让我试一下。来，你刚才跟我说了那么多，我是一句都没有听懂。我只知道，今天你的领带，它是我的。 算完美，还不错。我以为你会给我系红领巾呢。怎么可能？我很认真的学了。我要去开会了。哦，那我今天就祝你凯旋而归。今天之后呢，你可就是十董了。 以后在你身上的责任和担子会越来越重，所以你要加油，好吗？我一定会找到所有的答案。方言，祝我成功吧。等我回来。嗯。走了。嗯。 是，可以的。对对对，确定好方案就好。了，错好方案已经写出来了，马上向董事会进行报告。看整个进度。顾总，嗯，这是老石总宣告死亡之后的第一次会议，你直是代理董事长。做好方案。这次可以把前面那两个字去掉了吧？去不去掉都不重要，都是为了公司嘛。有更合适的，咱们这把老骨头还是要让位的。 你有胸怀，我看好您。<laughs> 这董事长选举不就是走个流程吗？你又有业绩在身，这董事长不是你还是谁呀、啊？咱们顾叔都到快退休的年纪了，该不会跟你争个控制权吧？不过也不一定。最近顾叔啊，一直对你没啥好脸色，该不会也学你，以私废公吧？ 时间也到了，人也差不多齐了，我们开始吧。等一下，还有一个人，还有谁？还有谁啊？这是不知道，能是谁呀？都到了，不知道谁啊？还能有谁？还有谁？还有谁？ 欢迎我们概念影业的董事会新成员，十一先生。他不是只参股，从来不过问公司的事吗、啊？哎，伟林，你把萝卜给我，然后把那个土豆洗一下。嗯、行、啊。任咏薇这小曲哼的真开心。 等会儿石梦回来，可就是概念一夜的董事长了、啊。那某人就是董事长夫人，夫人夫人，什么夫人呀？八字都没一撇呢？你俩都在一起这么久，老夫老妻了，还没一撇，先撇哪去啊？先撇到被窝里去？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害羞了。来来，喝好，晚上这些菜够吗？不够再点外卖呗。嗯。哎 哎，你就让伟林吃，跟小孩一样，<跟>怎么？那咱们晚上几个人啊？十一来吗？十一要是能来的话，就更好了。大家快来看啊！鹅鹅鹅，小鹅要出生了！看看，看见没？好兆头啊！要我说啊，今天肯定有好事发生。